卷走了满园的落叶落花，邻居家小孩吵闹声好大，可为什么我总觉得那就是他。我希望我每次的选择都不让喜欢我的人失望，反正每次重要的人生节点都有你们的陪伴，都你们在，我也会这个约束好的心之后呢，就是会越来越好，让他们越来越好。谢谢，我也永远爱我们这些。放心不下，这次一阵风一遍一个一生的烛光都好啊。小红书。